这边电话刚撂下，我就忍不住来录个视频。现在是新年刚过去3天，我身边就有7个朋友2次中招了。现在根据他们反馈的信息，我总结了一下，再次中招有几个明显的表现，我想拿出来给大家做个参考。在此之前呢，咱们先清晰一个问题，这2次中招到底啥时候会来？分3种情况。理论上讲，在咱们第1次中招过后，咱们面对同样的病毒产生了这个抗体，这个抗体会帮我们抵抗3到6个月的。那么当我们接触到不同的病毒的时候，我们自身并不拥有这个新的到来的这个病毒的抗体，所以我们便会2次中招。还有很多人可能他还是由于第1次感染的病毒再次的阳性，像这种呢不能叫2次中招，只能叫复阳，就是你这病不是2次得了，你是之前没好利索啊。那么我们身边这几个确定自己已经2次中招的朋友都有哪些共同的表现呢？首先，他们的感受与先前的那次有一个主要点是不同的，主要点是类似是肠胃炎的一个表现，严重的呕吐拉肚子，甚至导致电解质的紊乱，要去挂点滴。其次呢，就是第1次感受的这个肤质，比如发热呀，而且这次主要是低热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很多老人他反而并不发热，但是老年人出现白肺的可能性就更高。然后呢，就是比如嗓子疼啊，喘不过来气啊，然后咳嗽啊，还有痰呐，等等，这些折磨人的感受咱们会再重来一次。众所周知，我们身边并没有任何能够100%治疗抵抗这种病毒的药，所以就要看清身边的形势，提前做好自我防护。